Hello， 宝宝，如何打开一个松子蟹啊？扒开它的蟹鳍，打开它的蟹壳，去掉蟹松，蟹松不能吃啊。打开大波肉啊，这个肉宝宝吃、老人吃最好了啊！啊，这个季节吃素的这些季节已经来了啊！卢哥你也想吃啊？大嘴、双击、关关顾啊！香，鲜不？鲜，你看，2颗大波肉，双击。